大家好，所有是 Video Talk 的观众们，大家好，我是今天的主持人童杰哦。今天我跟大家讲什么呢？因为武汉疫情升温，各地的旅游警戒不断的提升哦，所有订好下半年的民众，下半年行程的民众一定觉得很慌张，到底应该要怎么取消退费呢？千万不用紧张，我们今天一次就让你搞懂。我们找来的达人呢，他有出了12本的旅游相关书籍，然后他的粉丝专业有将近40万个人按赞哦。欢迎我们今天的达人九四三，嗨，九四三，嗨，大家好，我是专门帮大家省钱的九四三，就是省钱省力还要省时间哦。OK， 还有今天一样有两位升级一会员参加我们的节目，首先欢迎我们的 Kimmy， 嗨 ，Kimmy。哎，主持人好，我是 Kimmy， 我在科技业服务，那我也蛮喜欢旅游的，很高兴跟大家见面。OK， 好，另外一位升级一会员就是我们的孙孙喽，嗨，孙孙。嗨，大家好，我是孙孙，现在目前在财经圈服务，那平常其实也是蛮喜欢出国的，很高兴跟大家见面。OK， 好，那我们先来问一下 Kimmy 哦，就是你今年原定有没有什么样的出国计划，有没有被疫情给打乱呢？我本来在3月28号。就要前往日本跟家人一起去，总共4个人。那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在2月的时候就决定要取消。那我们订的饭店是透过订房网去订的，所以在平台上面本来就可以免费取消，那这一部分就没有被收到任何手续费。不过机票我们是跟日本航空订的，直接跟航空公司订。那他在2月的时候，那时候的退票政策还是一张机票要负担2000块的手续费，那我们4张的话，我们就要负担8000。所以我们一直在等看会不会有机会可以有新的政策。那在3月1号的时候，新的政策果然出来，可以免费的退票。所以我们这一次的退票就运气好，没有被收取任何手续费。哦，那我想问一下，就是 Kimmy 是最典型的案例，像现在很多年轻人啊，都很习惯自己去旅游网站自己订那个住宿，然后机票的话透过航空公司直接订嘛。那我想要再问一下九四三，像现在这种自由行的旅客，如果他在办理退票的时候有没有什么美感，我们都要比如说我们都要等到时间到了接近了，然后真的是升级了我们再去退，还是我们赶快先退再说？其实要看那个发生的时间，比方说像在1、2月的时候有很多人问我怎么办，那我就会问他说你到底是要去哪边，然后要去的地方现在是多少级。那如果说像那时候也有人比方说1、2月的时候他是暑假要办，我就跟他说其实你不用那么，我们都要比如说我们都要等到时间到了，就是你不用这么急着在1、2月的时候就退暑假，因为搞不好等到后面一点的时候就开始去了，就开始你要去的国家就变成3级，那到时候就可以退更多。那所以就是要看，就是说你在问的那个当下，还有就是你要去的地方到底现在到第几级。那我会建议大家就是说以后的话就是还是要看状况啊，大家就知道说，哎，这个如果说那个级数是更高的话，那就是航空公司退票的意愿会比较高一点，有些他可能就一直不释出这个退票的方法哈。那有些就是会比较说啊，比方说像刚刚 Kimmy 讲的，就是原本是要手续费，因为原本是你自己主动要改，那可是如果说这个等级调到3级的话，那就变成说航空公司这边也要主动处理，那可能就变成说手续费就可以全免。那这样如果你等的久一点，等到3级的话，那你就可以退的比较多，或是省下一些手续费这样。可是我相信很多的民众会不会觉得说，我因为不是都会有个期限嘛？比如说你如果40天前，然后你取消的话，就会退回几%，然后30天前就退还几%。我如果越接近，他如果一直没有升等，那我是不是就会赔更多啊？会不会有这种？看啊，就是说，其实如果你在刚好在很暧昧的时候，如果说你刚好是在2、3月要处理暑假，那这个很好处理，你大概就是等到3月。我那时候估我其实2月初我就把我所有的行程今年行程都取消掉了。那因为我觉得3月以后飞实在是太危险了，所以我2月就通通处理完。那如果说你是在这个刚刚好是2月底或是3月啊，或者说你是2月底抓不准到底3月要不要退的话，那我觉得啦，健康无价，就是你还是觉得说因为有时候你不知道说到底会怎么样，有时候就差那几千块，可是你可能因为那几千块钱然后蒙受更大的损失，然后说到时候怎么样，那所以就是还是说还是要在
还是要看一下。那我是觉得说，像有一些欧洲团，它的费用是比较高。那如果说他的运气还不错，他可能是四月出发，然后刚好三月的时候就宣布所以就是，然后反正三月的时候欧洲已经很严重嘛，就变成三级，那他就刚刚好可以退掉。那可是如果你为了要省那一点钱，然后就铤而走险的真的出去的话，那真的蛮危险，因为你不知道你在外面会碰到什么。比方说如果你一飞去啊，然后台湾把你要去的地方列为疫区，或是对方误把台湾列为疫区，然后或者是你要检疫或者是什么航班取消什么，那你就有什么滞留的费用啊，什么旅馆费啊，哈，这也额外哦，所以反而增加了自己额外需要交的费用。那是不是更多，你为了要省那一点定金，那是不是你的那个风险是更大的？所以我建议大家就省钱要有一个概念，就是你不要光看账面上的，最省钱是要看总价省钱。你因为这一趟旅行花的所有的钱，那包括说有些人他可能去了然后又要检疫或什么，然后或是回来被罚钱啊或什么等等之类的，那个总价是要去估算，不是说我为了这个机票钱现在很省，然后这时候出去，可是你要看总价到底是省到多少钱。所以省钱的最终小撇步就是你要看的是总价，而且我们要把时间成本啊、心力成本都要省进去。眼光要放远，真的眼光要放远。那我们想要再问一下森森哦，那你今年有没有旅游的计划呢？还是也是一样，就是跟 Kimi 一样都已经取消了？那你会不会如果没有的话，你有没有因为疫情所以不敢出去？有啊，原本是想说暑假可以去韩国玩，但现在完全不敢，我不想要买机票了，我觉得好恐怖，我买下去也不知道疫情会延烧到什么时候，所以就先继续观望。对啊，其实我现在也是继续观望，可是我就看到现在的旅游平台有一些真的是很便宜，达到什么之前亚航达到零元是不是，然后2000块就可以飞大阪还是哪里，所以我就想问一下那个省钱达人哦，如果我们现在订然后我们用改期的方式呢，比如说我们先订七月，然后但是如果疫情没有好，那我如果改期改到明年，这样算起来会便宜吗？会比我明年再订便宜吗？通常不一定因为通常这个改票也是要手续费啊，那搞不好手续费而且它是算单趟的如果你来回的话就算两趟，搞不好手续费一趟都要3000块。那我之前就是一直在我粉丝团建议我的读者，就是说大家这个时候其实我大概三月以后就建议大家不要急了，然后我大概二月多的时候我就建议大家就是怎么说，以后这个等疫情结束一定还会有一波很大的特价，所以大家不用去急着说一定要现在，因为据之前的 SARS 的经验，17年前 SARS 的经验，就是当疫情结束之后，大家会有一股这个报复性的消费，然后那个这个航空公司跟旅行社他也要这个重新出发的大特价嘛，他也要吸客嘛，那所以就是到时候的那个便宜的价格一定也不会少。那现在你就已经看到有人有零元机票了，到时候一定也还是会有。那所以就是不用太急，而且现在不知道说疫情什么时候会结束嘛。那二月的时候可能还觉得说可能看看欧洲能不能守住，可是到了三月发现明显欧洲没有守住。那没有守住的话，那你很明显的三四月是绝对不能飞的，三月一号飞的都是很危险的。那所以就是说所以我会建议大家就是你现在先不要想说像有的读者会来问我说他现在觉得暑假机票可能会很贵很贵很贵，所以他想要先抢。可是我说那看你要不要赌啊，你如果赌说暑假之前一定会结束的话，对不对，那你可能会想去赌，可是万一暑假之前没有结束呢，好，那你为了等对不对，你今年暑假出不去，你明年暑假还是可以出去啊，那不如这样子，我们就等疫情全部都结束，那你就可以确定什么时候可以飞，然后那个时候疫情结束以后也开始有一些特价，所以你不用急着现在一定要去决定说我尤其是欧洲，你不知道欧洲什么时候会欧洲现在好可怕天哪，就如我刚刚讲的，就是你二月的时候可能觉得这个欧洲可能守住，可是三月一号以后明显你知道欧洲守不住了，所以三月一号以后你就不要再想欧洲的航线要现在定了即使是下半年你也不知道嘛，那不如下半年他可能等疫情结束之后下半年
好，假定今天七月疫情结束，那可能七八月就还会陆续有一些下半年的欧洲的航线，那所以你不用太急的。所以其实重点就是，如果疫情有趋稳了，然后慢慢景气恢复了，其实还会有一波爆发性的消费，到时候的话航空公司还会有在促销，所以真的所有的年轻朋友投资朋友们，大家都不要在这个时候出国哦。那我也想要问一下，因为像我姐她前几天她也是她是跟益友网订，就直接是包机加酒的行程，然后因为她要去日本，结果那个长荣航空比较早就宣布说那一班停飞，我姐收到简讯，结果没想到她是说长荣宣布停飞，所以她只退你机票的部分，然后住宿的部分就不给退，然后一直等到后来前几天那个日本旅游升到三级的时候，才连住宿费全额退。那我想要请教一下达人哦，像这种情况，他可以，我是机加酒一起买的时候，我该怎么谈才可以有比较好的协商过程呢？因为我姐那个时候就觉得说，那你自己航空不飞，那我也飞不过去，你还给我扣住宿，会有这种心理不平衡的状态。当买机加酒的时候，应该要怎么谈这个退费呢？其实机加酒本来就是一个旅行社，他去跟两个不同的厂商买来的产品，然后卖给你。所以没有说，所以他也没有办法说他一次帮你负责，然后这个航空公司说他不飞，然后他硬帮你去补了另外一个航空。现在是没有办法这样的。那你的这个状况，其实之前我也听过蛮多的，就是有些就是比方说航空公司。没有办法退，那你机加酒旅行社他也没有办法说帮你吸收或者是什么。那住宿的话，通常就是越订民宿的话，他越没有办法给你免费取消，因为有些民宿他会说他小本经营啊，他不想要免费退啊。那除非说是被列为第三级，或是他的国家已经很严重，他才有办法说这个连民宿都给你退。所以很常会发生的就是。比方说航空可以退了，可是民宿不能退。那这样的话，其实他身为一个中间的，他也不可能帮你吸收，因为他就是要赚钱。所以就是你说要怎么去跟他谈吗？他就只能这个两手一摊，对，两手一摊跟你说，我也是跟人家进货啊，这样哈。所以就是说，所以还是一句话啦，就是建议大家，如果你觉得怪怪的话你就是就。这个住宿尽量是订这个免费取消的，可以免费取消啊。然后最好就是到前三天，有些他会到前24小时或是36小时之前还可以免费取消的，那个就比较 OK。那这个航空的话，就是如果你是那种携家带眷啊，然后怕小孩忽然生病或是老人家忽然不舒服就不飞的那种，最好还是。这个传统航空可能考虑一下吧，对，因为所以其实如果比较容易会有这种变动情况的时候，还是应该要选择，无论是什么人都是选择自己去订机票，自己去订住宿，这样是最保险的，对吗？要看，如果说你是现在是在国外的留学生，然后你现在要回来，好，那现在就变成说这个。很多地方都已经买不到机票了，或者是说你不太确定，或者是说比方说某一个紧急的时刻，比方说这个什么火山爆发啊，或者什么台风的时候，然后所有人都在打电话进去航空公司，像这次所有人打电话都打不进去航空公司，可是有一些人他比较好，这个比较容易退费，是因为他直接跟旅行社订，那旅行社接电话的人比较多。那旅行社就直接帮他处理掉。可是如果这就是好处跟坏处啦，如果你如果说直接跟官网订，当然就是可以少一笔手续费。可是就是如果说你真的运气不好，遇到那个大家都急着要退票的非常时期的时候，那当然就是有给旅行社多赚一点手续费的人，他会比较快得到服务，因为他多付一点，然后多一个人帮他服务，多一个人去接电话。这样子，所以就是平常的时候，当然是直接跟官网订是最准的。可是如果真的运气不好，或者说你这个非常时期，你现在不知道说，比方说现在三月，你要赌七月以后会不会这个疫情恢复，然后会不会怎么样？那就是锁定好今年，你假定今年都有点危险，然后你想说等疫情一结束，你马上就要去订的话。
那你就看看旅行社好，就是多一点多一个人可以帮你接电话服务。那也许如果说哎结束之后可能又开始呢，好，那如果比方说7月1号9号全世界都说啊这个已经结束了，然后你很高兴的订了，然后等到7月10号你要飞的时候又跟你说哎都你哪里又出了一个病例的时候，那你要急着要退的时候，那就是找那个旅行社来帮你取消，是会比直接打进去航空公司官网会快一点啦。了解，那我想问一下 Kimmy 哦，你身边有没有人有遇过这种退费，也是退费问题的朋友呢？有，我们之前有个同事，他本来是在2月要去泰国，但他那个时候订房的时候，一群人贪便宜，有几天选了无法退款的，但就是健康最重要，他们最后认赔了。所以他们能退的都退了，该付的手续费也付了，但是就是那几天那一间房间他们就认赔，钱就付出去了。所以其实就是像我刚才我姐姐遇到那个状况嘛，就是因为其实那种不可退的房间都是比较便宜的，所以他就会选择说哎，我就选那种便宜的房间，而且机加酒有时候真的是算起来比你自己去订Booking.com 那些还要便宜，所以就会用捡便宜的心态，不过就真的会遇到这种情况吧。那我也想问一下那个森森，你身边也有朋友也有这种就是遇到旅游然后行程被打乱要退费的问题吗？有啊，就是刚好是台风天，然后就 delay 那个飞机，然后他制定从 Agoda 上面订那种不能免费取消的，所以就中间来来回回那家航空公司退机票，就退了好几快退了20000块吧，就是被扣掉，所以他可以拿回来的钱超少，就只有剩下零头而已。可是我有点不太懂你说他是从 Agoda 订住宿嘛，然后他因为台风天，所以他是取消整个行程，他没有说也有机票去。对，就是他后面整个行程就是完全不能去了。然后就是全部都被扣光光，很惨，连机票钱都没有回来哦，血本无归。机票钱只有一点点而已，拿回来一点点而已。嗯啊，那这样子，我想问一下作家哦，那像现在应该说现在很多人都是这样子，就是机加酒嘛。那如果是团体呢？如果像我妈妈或者是比较长辈点，他想说，我直接像村长他们去欧洲那种，就你知道吗？直接包团的。那这样子的话他在退费上面是有什么样的美感吗？比如说如果我不想去了是不是应该及早讲，还是也是可以盯到旅游警示上去之后我退费？如果是团体的这种也有办法吗？这种就比较像我刚刚回答的，就是第一个你要看你们当初的这个契约，好，比方说有大部分都是定型化契约，好，比方说这个40天以前，然后什么退30%啦，好，然后再来20%啦，10%这样。那如果是你自己主动退的话，当然就是比较能拿回的比较少一点。那如果说是你刚好那个时间掐的还蛮准，你运气还不错，就是你还有时间去这个去退，比方说你还有时间去等，像 Kimmy 那样子，就是你就让你等到升到第三级，然后就可以退的比较多。那如果说是升到第三级，那就表示说这个国家规定不能去，不是我自己不能去啊。那就如果升到第三级的话，退费就变成说除了扣掉一些必要费用，比方说旅行社帮你办了签证费是不能退的，那就除了一些手续费啦，还有没有办法退的费用之外，那其他的费用还要退，那这个就是团体的部分。那另外我要补充一下刚才那个两位讲的这个自由行，第一个就是我要补充一下，就是最近听说 Agoda 又可以退了，因为 Agoda 一开始是可以退，后来我记得1月多的时候是可以退，后来到2月其中后来就开始变成不能退了，然后后来前几天又听说 Agoda 又开始可以退，可能是因为升到三级的缘故。好，那再来还这个刚刚 Kimmy 讲的那个状况，就是其实我建议就是有一些我的读者就听了我的建议，他就是刚好运气不太好，他要在2、3月的时候飞，那我就跟他说，你如果说是2月多要飞的时候，你最好是这个，我是建议他3月以后就不要飞了。我跟他说，我跟他说，如果你2月一定要飞的话，你最好就是去加保旅游不便险。那旅游不便险就可以有4种状况，我在文章里面整理了4种。第一种就是，如果你在行程之前你决定说，我还是不要去，那这样的话，那他原本订的这个门票啦，或是这个住宿没有办法拿回来的话，有些是定额可以拿回来，比方说这个住宿就
不管你是订了多少天多少钱，可是至少他保险会理赔你5000块啊，或者是说机票，不管你订了多少钱，可是也许就是可以给你理赔个5000、1万之类的哈。那这种就是如果你还没有出发，你可以拿到一部分的这个价 的这个理赔啦哈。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如果你已经人出发了，然后出发到一半，然后可能就是我们把人家设为疫区，或是人家误把我们设为疫区，要不然就是这个航班取消哈，一般就是你一入境，然后最后对方跟你说你要这个检疫14天，然后你发现你多出来14天的旅馆费用哈之类，那这种怎么办呢？这个有些旅游不便险也是可以理赔的哈，那有些你就是用这个班机延误去理赔。那有些就是说，如果你已经去到一半，然后你发现这个很麻烦，你决定中途要退回来，那你也可以用这个行程缩短来理赔。所以反正就是有蛮多种的状况，其实是如果你在还没宣布成为疫区，或是还没有宣布这个班机取消之前，你就已经投保的话，有些理赔你是可以拿回来，就是等于不无小补这样的。了解，所以其实我们一般在安排行程的时候，不管是不是有这种天灾人祸，其实都还蛮建议买旅游不便险的，对吗？对，尤其是你要飞的时候是台风季节，比方说现在台风越来越晚来了，这很难抓哎。对，所以有时候你如果这个5到10月，哎，算起来快半年了。反正总之就是旅游不便险没有多少钱，就比方说这个去国外大概5天。大概就是300到500，如果你保这个豪华型的就比较多一点的话就可以500。那我是强烈建议，就是我大概也是台湾第一个就是跳出来大声疾呼一定要保旅游不便险，因为现在联航很多，联航就是很多的这个成本必须是消费者自己负担，那你这个成本你没有办法去负担说这么多突发状况怎么办，你就是用不便险。那不便险的话五天去国外大概也300-500，可是可以帮助你很多事情。比方说我去年去古巴，就是班机延误超过，我大概隔天才飞吧，然后这个这样就算起来就是班机延误超过9个小时，这样子你的理赔可以拿到18000，是不是很多？因为你当初这个保费大概才保了500-600，可是你万一遇到状况的话，你算一算这个住饭店好，然后你还可以拿到18000的理赔，算是不无小补啦。那如果说你不小心碰到一堆这个很奇怪的状况的话，你心里还不会觉得说哎那么的哦。所以建议大家，尤其在台风天你要搭联航的时候，你最好还是保一下旅游不便险会比较好一点。哦，因为其实过去我们也有访问过一些旅游专家，他们也都是认为说旅游不便险你花少少的500块你就可以，就是如果你真的发生一些不便的状况的时候，它可以理赔你的，反而会多于你的成本哦。所以其实大家真的可以考虑，现在保险很多。那我想问一下 Kimmy， 你过去有保过不便险吗？还是你觉得说500块去了一去不复返呢？嗯，我都有保，都有保。真的，孙孙你也有都有保吗？有，一定要保啊。哈，所以那你们有曾经有人有真的有拿到理赔的吗？目前没遇过。你没有遇过？都没有，对不对？那我来讲一个我的经验。过去我曾经有保过，我也是保旅游不便险。我那时候去长滩岛，结果我在回来的时候的最后一天，我感到身体不适，然后但是因为已经要回来了，然后就在机场，他们就是机场离医院好远，所以我想说啊，算了，回来再说。然后回来之后确诊我是 A 流感，结果没办法理赔，因为你必须要在当地要有就诊的记录，然后回来之后才可以理赔。所以在这里惨痛的经验来提醒所有的观众朋友们，就是如果你有保旅游不便险，你如果有真的不舒服的时候，真的要在当地先有就医证明，然后回来才可以理赔，对吧？旅游专家有没有什么旅游不便险的小美感要提醒大家的？像反正总之就是最大的一个但书，就是你一定要在宣布，比方说台风天，你一定要在台风那个台风天，然后这个你的航空公司还没有宣布取消班机之前的那个 moment， 你已经保了，这样才有效。如果你是在航空公司已经说哎我要取消了，或是这个什么有宣布有台风之后才保，有些他就不保了。但所以有一些保的比较多的，像可以领18000的，他就规定说你一定要出发前7天。这个7天以上保才有效，因为通常7天之内才知道台风什么时候来。
所以就是最大声音就是一定要打，你也提早保就对了。我想问一下专家，因为像这一次那个团体旅游出去欧洲的那个里长团，他们是在去年的，听说是去年的时候就已经有安排了嘛，然后今年出国。那在那个时候，他们如果有保旅游不便险的话，他们如果今年取消的话，这个旅游不便险是有含在内吗？这种疫情？如果说他们有一些有要看哈，有一些旅游不便险是有理赔这个额外的住宿，那就是照我刚刚讲的，就是四种状况，一种状况就是你在出发之前就决定要取消，那就是看拿多少钱，不过那个是自由行啊。那另外一个就是你如果人已经在当地，然后你如果决定要缩短行程，你要马上回来的话，那也有另外就是可以补偿你这个，不过那是门票的部分啦。那所以就是说团费的话比较没有针对团费的这个旅游不便险，因为就是个人的这个契约。只是我其实去年也打算今年今年三月要飞两趟的长途，可是我去年就一直觉得很奇怪，所以我后来就没有排在今年三月飞。然后现在想想，原来我去年觉得很奇怪，是就觉得不太对，有预感吗？对，就觉得怪怪的啦。我没有什么那个觉得一定会发生什么事，可是就觉得很奇怪，所以就打住。我想想还好没有飞活的，今年三月会非常非常麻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网友回应。我刚刚看了一下，大家一般普遍也都是建议所有的人都在这段时间不要出国。然后其实刚才达人也有提到，我们之后我们等抢便宜机票不急的，现在我们之后会有一波大降价，所以大家真的在这个时候就是健康最重要，健康至上，好不好？然后很多人都会建议说此时就不要出国，这是政治正确的一个决定啊。那我们就最后再请达人帮我们小总结一下，到底我们在谈退费有没有几个注意事项，有没有几大要点来提醒我们的民众，总结一下。几大要点就是第一个就是如果你退费的这个比例多寡的话，那是要看卫福部的一级二级三级，三级就是最严重，三级就可以拿回来最多啊。那如果二级的话就是大概就是就退一些必要的费用啊，然后三级的话就是退了必要费用的其他的就是要全部退给你这样。那如果说你是要保旅游不便险，那旅游不便险要看说，哎，是这个我们把人家列为疫区，还是人家把我们列为疫区的话呢？这个疫区是谁说了算？这个是外交部发布的那个红灯橙，这个红色、橙色、黄色警戒，色为准。对，那但是这个像之前意大利不是这个把台湾这个什么断航吗？那其实那个意大利那个是他的行政命令，那个其实。就是说他要怎么样认定的，那必须是意大利那边把这个武汉肺炎列为法定传染病这样才行。那如果说是意大利那边只是一个行政命令的话，大部分是不行的。是因为台湾的消费者意识抬头，所以后来还是很多保险公司有理赔。所以你要看你的这个状况是什么哈。所以这个认定疫区的话，就是看外交部的这个红色、橙色、黄色。那如果说是退费的这个多寡的趴数，就是要看卫福部的一级、二级、三级。了解。好，那时间的关系啊，我们今天就谢谢我们的达人以及我们的两位升级一会员哦。那下次再收看我们的 Video Talk， 拜拜，拜拜，拜拜。